奥兄弟呀、啊！哎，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。我的妈呀！你们杀我、啊？不是吧？这跑的也太慢了！别！我上马呀！ Yeah! 可以，他呢？真敢往里进的，你是真敢往里进，我是真想不到，兄弟。全军出击！可以打。谁也别想靠近！直接下马！扎！有点疼，先偷个护甲魔抗，上马，先挑一挑，来下路，来下路，快！好像并没有攀升这种简单粗暴啊。等个二吧，等个二再打能好打一点。无助的战斗，辛苦的人士。我帮你把这个给收了，你这让人白打4下，那上去干哈呢，兄弟？我们一级就先别打了，打也不合适，练个练吧。我想等个3再试一试再打，现在感觉不好打呀。等个3级吧。我没有死在学院，可我的导师呢？看看这卢仙敢不敢放E吧。先插个眼儿。先升个3啊，好，升3了，我扎没扎着啊，点下马链晕一阵扎平 A， 先杀潘森也可以啊，上马呀没上去，我打死他。兄弟，这他能给你换了，我属实是没太想到啊。不过通常我只是在战斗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。不过我们家德莱文两个技能都没交，对面全交了，啊，也还可以，你知道吧？就是兵线稍微是有点小亏了。哎，潘森现在啊，能挡人伤害，还是能挡人伤害。我看这个扎能有多远，我扎。哎呦我操！跟我来了，你点人啊，我练他呀。
还行。我刚才好像没绑定是吧？这玩意儿出来就得绑定一回，好像挺烦人的。这螳螂六了，我扎做 W 技能吧这。完了，按错了，兄弟。别着急啊，我们等会儿上马。我扎。我扎。他俩容易秒我，你知道吗？他俩老秒我。虽说罪魁祸首是黑色玫瑰，我扎，我都不太好先手这个英雄。说一下技能呗，猴哥自己看去。技能都不查。哎呀 ，W 一手，链住，点烟扎，给我扎他！哎呀，呀你也死了！这波兵线不用收啊！给他来个钢铁烈阳之匣，加移动速度，战歌，还是来个匣子吧。我先跟德莱文绑定绑定。来绑定一下。W 一手闪现 EA 扎再 A 再 A。阿里奥来的不错，我可以上马。哦，驾！一个撅。针眼给你拍了，我这不带了个爆破呀？没带，我没带爆破。俺俩回家呀？可以回家，那我先回去了啊。来个布甲还，来个布甲还，对吧？买个针眼儿。攻速好慢呢，是好慢呢，但攻速就是很慢呢。放进了我的身体，我恨他。
螳螂打死一个，我们直接过来把这卢仙给他杀了，直接要过来，直接霸住接晕晕点岩 Q 骑马，别砸了啊，我受不了了，上马，哎呀妈呀，这身盔甲将世纪格局再乱，只留一杆长枪与他交手。刚才这都没杀了，我属实是没想到，真的，我两个控制接一个E啊，我三个控制相当于走，上马，回家了。哎，这技能有点垃圾呀、啊，我觉得可能会加强一下，但是上马的技能有点弱，感觉没有什么用。下来又太移动速度又太慢了，我就两个控制，哪来的三个控制？一个控制击飞，下马击飞，一个控制眩晕，一个控制链回那个吸住，这不三个控制吗？我这直接干了啊！下一波我这直接上了，我就直接上了，来吸度链 A 发，你别扛塔呀，上马挑，那潘森喜欢赶客就让他赶客吧，我们把他下塔给他拔了。这英雄伤害不行，那是不行吗？那是没伤害。那是根本就没有伤害，这波可不好杀了。来，让螳螂把他收了。哎，那抠人，你瞅那抠人，我不抠了。来下马，链住点岩扎，行嘞，先杀小绿人可以，再扎。我要上马了啊，有马上，一个撅 ，A 扎，晕住闪现走。这炮车我要了，好吧。那虚区真他娘的低，这虚区给你低的，低到一定境界了，真的。他伤害太低了，我都受不了了，都。来个即刻吧。没有伤害。整个没有，咖里奥怎么死了呢？是啊，那你琴女啥的，那总得有点伤害吧？比宝石伤害还低。我下马，一下链吸
给钢铁烈阳之匣杀平 A 上马驾。啥呀？来，一下晕 W， 你杀我兄弟，你可杀错人了，我这马都没下呢。下一件装备咱出那个饥渴聚合，就出柚子，就是一点伤害也没有，能不能给一个小兵，能不能给一个小兵，你在这掏掏掏掏掏，你掏个屁，你掏厕所去吧你，我扎你链晕下马 A 发再 A， 这可管不了啊！上马一个撅扎链嘎里奥，你瞅我打人，我就给人刮痧，除了控制真是啥也没有，我注意吧。来 W 就过来，全部给我吸入尖链 A 扎过来，来德莱文，来给个钢铁烈阳之匣上马，刚才那个大招还挺帅哈，刚才那大招帅不帅，我要是吸住再加上嘎里奥一个大，哎呀我天哪，非一般的感觉啊。小龙咱保一手德莱文就行了，我们死不死其实无所谓，无所谓，把视野做好，往这里插个针眼儿，德莱文呢？定 A 杀 A 上马撅，哎呀我死了，队友呢？玩屁呀，这靠，这都打不过，可能是人家五个人，俺们四个人。记住啊，这人啊，绑定的人先绑，活了以后好像就得重新绑，活了以后不重新绑就没有。就绑德莱文。W 呀，没下去，闪现给钢铁烈阳之匣吸住接晕 A 扎上马撅，可以
跳过来，先拆塔，别着急，我这马上不去啊。驾晕，晕 A 扎炮点炎，平 A 起飞下马。上马撅，这德莱文杀这么多人，一会儿的虚区应该会很恐怖啊。这墙能过去不？这还行，来个即刻，再出个骑士之士，我们就一直保人，什么救赎骑士这些就出吧。保护住德莱文啊。这怎么死的？插两个眼儿啊，我们应该死不了，没事。希望对面不要打大龙。我到了啊，直接驾接吸练一下，给钢铁烈阳之匣练住 A。扎上马撅，看你们的了，兄弟们，我不行了。上路养了个爹，我操了！你们有打野吗？啊，有打野。即刻出了不会用啊，忘用了，忘绑定了，这就别上了哟，这么猛。哎呦我这螳螂可以啊，螳螂呀，螳螂死了，这也不禁夸呀。这等一下德莱文绑一下即刻，别忘了。把所有的东西全部绑给德莱文就可以了。小龙咱得要啊，先杀了剑魔，我到了，来飞面吸，先杀剑魔来起来，挑钢铁烈阳之匣，这怎么不敢打虚区呢？是因为没队友？怎么整？那潘森都这么走了，你说这怎么整？打吧。打吧，他们打大龙了。一杠六教学了啊，那你觉得辅助应该几杠几呢？辅助应该直接抽神30-0。你让我一个打控制英雄，你让我打30-0，你跟我玩呢是不是呀？哎呦我操，没下去撅链晕扎，往蘑菇上面引来吸度，
你放心兄弟，这一波先杀剑魔，好，或者快跑吧，不行，他干不过他，这剑魔像个鬼一样啊，这剑魔什么东西呀、啊，这是。其实德莱文的虚区应该还是可以，你知道吧？这剑魔也能杀，只是我们每一回吧都是少人，那积木永远在带线，永远在带线的积木。稍微给俩技能，小驴人，不追了，这实在是追不上，算了吧。架上马，剑魔正常吃控好杀的，其实德莱文伤害高，就是对面还有个小驴人也不好办，这中上全崩的。不过我们家还好有三条水龙啊，不是三条水龙啊，三条小龙可以接受啊。早点给他做个提示。不过通常我只是在战斗而已。你不出右多扛伤害，什么没听懂，让你说什么。来中路打一波，快点回家，等一会儿啊，别着急上，这剑魔出个春哥了，他们可能要推下路，来呀、啊！我闪现打一波啊，我闪现开，快点的来 W 闪现，哎，不用闪现了啊，直接链来给这个，给一点盐 Q 一下 W 开起来，一个撅，这油死没了，好，这俩人不知道追谁，追谁呢，这两个人呢，这积木怎么跑这儿来了呀，这积木，我们家德莱文呢，那个打伤害的那个环境也没整好，我进场 R 你 R 我，你得 R 我，你不 R 我，你说你也不放大，小龙，那剑魔春哥都没掉。嗯，小龙，小龙我自己去也没用啊。来吧，吸一波，给链 A 扎，平 A
上马，撅，扎，给钢铁烈阳之匣，打眼儿，先杀剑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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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剑魔必须得杀。走上马。哎，我刚才练人了呀，这得重新练是吧？打大龙可以，兄弟们。这剑魔出个破星石，还他妈能让他起来？我都，哎，我都佛了，真的，都是佛了。赶紧回家守一波。我的伤害啊等于零啊，等于零，我跟你们说，我就是一个会控制的超级兵，一点不发瞎，就是一个会控制的超级兵，只有控制，全身上下只剩控了。我把这东西全给这德莱文啊，什么基克骑士什么乱七八糟的全给你，兄弟都是你的。但是为什么骑士没有啊？上面怎么没显示 buff 啊？我是炮车，我是小兵，我不是炮车。对，我们没有超级兵伤害高。你干哈呢？哎，你干哈呢？你要干哈呀？你咋这么猛呢？哎呦我操，刮死了。来，我先下马，一会儿直接上马撅。撅链扎一个，先下马，我不上了，我这马先不上了，我直接一个撅，我看谁敢上，直接我们冲锋，冲锋加大招。可以猜试试，我吸晕扎下马，钢铁烈阳之匣，我可以上，我上马，给我撅，拿下，扎下马。哎呀，不容易啊。